喝可乐对减肥竟毫无影响，现在才知道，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和健身房的兴起，越来越多的人加入到减肥的行列中，但有的朋友偏偏对碳酸饮料情有独钟，在减肥的过程中总是想喝，却又怕努力白费。其实正常来讲，可乐是减肥的大忌。有的人说可乐热量也不高，喝点也没事。可乐的热量的确不高，但是你忽略了另一个因素，就是糖分。多余的糖分如果没被消耗的话，是可以转化为脂肪的。对于减肥的人来说，不是有相当于做了无用功吗？因为碳酸饮料除二氧化碳以外，全部是由糖及其他添加物组成，糖分居多。每100毫升的可口可乐含44卡路里，一小瓶为600毫升就有264卡路里。其实还有一种大家都知道的可乐，也就是无糖可乐。它之所以有和可乐一样的口感和味道，就是因为它用了代糖。美国临床营养学杂志刊载了一份关于人造甜味剂和体重现有研究的荟萃研究，结论推荐人们在合适的情况下食用甜味剂，尤其是作为代糖物质食用。研究认为，食用甜味剂作为糖的替代物，可以略微起到减肥的作用。低热量甜味剂确实可以帮助人们减肥以及控制体重。其实碳酸饮料在一定程度上也能起到饱腹的作用。一罐 330ml 的健怡17卡，零度可乐19卡，雪碧149卡，百事167卡，统一绿茶瓶装375ml 77卡，王老吉350毫升110卡。这些都是属于饮料中热量较低的。喜欢喝饮料的老铁们以后注意选择一下。只要不过量就完全 OK 了。